小儿肺炎会引起咳嗽，但咳嗽不会咳成肺炎。现在还发烧吗？现在是？不少，现在就是只有一点咳嗽，早上也喝，白天白天好像也就是偶尔咳一下，偶尔咳一下吧。很多家长说，我家孩子咳几天之后就形成了肺炎。如果小孩子检查出肺炎，他一开始就是有肺部感染的，后面才出现了咳嗽，只是早期的时候你没有发现而已，就误以为是咳嗽咳成了肺炎。一般小孩子肺炎所形成的咳嗽，它大部分是肺部感染，肺部感染多半伴有高热。如果小孩子长期慢性咳嗽，它大部分的病位不会在肺上面，是不会引起肺部炎症的。为什么现在很多咳嗽做雾化、打针、吃西药没有效果？因为很多咳嗽属于一个寒性的咳嗽，大部分小孩子主要是晚上咳，或者是一吹风就引起的咳嗽，这种属于寒性咳嗽和体虚咳嗽，吃西药、打针都偏于寒凉性质的，它只能把症状压进去，而并不能解决根本的问题，所以咳嗽会反反复复。其实咳嗽的话，小孩子是自我保护的一个机制，为了把异物和痰排出来而形成自我保护。但是久咳的话，容易伤到肺气，小孩子久咳之后，抵抗力会偏差，阳气会不足，导致很难生长和发育，到时候小孩子会黄黄瘦瘦。如果小孩子有久咳的症状，家长一定要及时就诊，找专业的中医师辨证论治。